尽管在二战之后，因为诸多协议的约束，让日本在很长一段时间内都无法达成发动战争的必备条件，但日本对战争的狂热其实一点都没有衰减。历届首相上台之后，也几乎不约而同的会把修宪作为首要目标。固然按照国际媒体的描述，这些行为一直以来都被包括日本国内民众的世界和平爱好者所不齿，但决策的推行其实仍然是日本大多数政党和议员的真实意愿。从过去到现在，这个战争狂热国其实一直都没有退去本性，而是蠢蠢欲动，从未停息。法新社17日消息称，基于日美核能协定的宽恕，过去很长时间美国都允许日本在核电项目中提取钴材料，名义上是作为燃料循环再利用。时至今日，日本已经成为世界上唯一一个提取钴而不拥有核武器的国家，但不拥有显然不意味着无法拥有。事实上，日本目前的相关技术已经完全成熟，它唯一的障碍不过是一个毫无真实约束力的无核三原则。就拿日本如今钴库存量高达47吨的数据而言，尽管日本政府一直宣称不会将此用于军事目的，但其实留有后招，一旦遇到紧急情况，将会利用有关部的再处理技术制造核武器。按照法新社的说法，47吨钴库存将意味着6000枚核弹随时可以就位，换言之，名义上是作为循环燃料，但不过日本政府暗度陈仓的手段。对此，日本民间的和平团体公民和信息中心也表达了同样的看法。从2018年上半年开始，美国方面其实已经在要求日本减少钴库存量，除了10吨留在国内处理之外，其他的都必须运往英国和法国，但到现在为止也不见行动。日本原子能委员会前副主席铃木陈次郎称，日本目前的首要目标是先不继续增加库存，但至于目前的这些存量处理方式还有待商榷。事实上，日本也不想留下这些安全隐患，因为如此高钴库存量一旦遭遇自然灾害，就会造成安全隐患，同时也可能成为恐怖分子的袭击目标。